嫂跟你先聊着，我去楼下打会游戏了。二豪，哎，你知道吗？悠悠好像跟她男朋友分手了。哪个悠悠？哪个男朋友？什么时候在一起的？为什么要分手？是两个人性格不合吗？不要，这悠悠性别恋。说。点多少转多少。确定吗？当你早上起来看到伴侣还在睡觉时，女生起床时，抱抱，没事，你们坐着。宝贝，就是坐好呗。你知道抱抱吗？拿我抱抱。我不要。当你管男朋友借钱时，宝贝，你能借我一点钱吗？把钱我转给你。你都不问问要干嘛？为什么？三千。五万。嗯。啊、你要干嘛？就是一点小事啦。八十万，小事儿？你把我卖了都不值八十万。好吧，那没事了，我自己去想想办法吧。哦、宝贝，你有什么事跟我说，不管发生什么，我都会一直陪着你的。就是和前男友吃饭。宝贝，什么？和前男友吃饭？对呀、啊，你管我借钱和前男友吃饭？是啊，为什么你还跟前男友吃饭？就我学的人是没有遗憾的。遗憾？他都成为前男友了，遗憾什么呀？遗憾？你没有前女友吗？那也不会和前女友吃饭，哎，那也不是我的遗憾。每个人不是不一样吗？如果成为我的前男友，我也会管男朋友借钱请你吃饭的呀。What the fuck？